柯，柯字共12筆。第一不豎，第二不橫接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接，第五不橫，第六不撇，第七不橫，第八不撇接，第九不點，第十不橫，第11不豎，第12不橫。左右列球。我的字義。柯喲，嘆詞，表示驚訝、痛苦，如柯喲，摔得好痛。嘆詞，表示理解、省悟。柯，真有這回事。象聲詞，形容雄雞叫聲，雄雞柯柯啼。我的詞性分類解釋。狀詞，形容雞叫的聲音。說文解字，口部，柯，雞聲也。唐，許運秋日行刺關西施，早雙雞柯柯，殘月馬蕭蕭。老殘遊記第11回，聽窗外神雞已經柯柯的啼了。嘆詞，表了解的語氣。如，柯，原來是這麼回事。